今天下好大的雨呀，出来找吃的吧。这个鸡翅包饭可真是太香，必须整一个。再去找一点吃的，这家麻辣烫饮料竟然无限畅饮。进去进去进去。这家的麻辣烫回数一个价格。宰相问我是荤的拿多点呢，还是素的拿多点？去找老板结账，煮的时候去调个酱汁。这个就是无限畅饮的饮料，好吧，也还行，准备开整了。好家伙，差点忘了还有他。外面酥酥的，里面糯叽叽的，奥尔良口味。他家的这个汤真鲜。